再回来关心的是，这吴雅欣曾经呢跟李宗瑞呢传出了绯闻，现在被扯入了这性爱光碟案。全球呢最大的中文互动百科网站，现在竟然还出现了 W 女星是吴雅欣的同义词字样，形同是二度的伤害。对此呢，经纪公司也予以回应。吴雅欣目前在微博上面写着：“听说鱼的记忆力只有3秒钟，这个时候突然觉得可以当鱼是真好。”似乎呢是想要忘掉某一些事情，像很多粉丝也纷纷留言鼓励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最近一个礼拜吴雅欣几乎可以是完全神隐，暂时是没有任何的工作收入。但是她其实一个人必须要养活全家13个人，现在工作上的损失对她跟家庭冲击相当的大。拥有姣好外形，吴雅欣过去是活动女王，也接下不少代言。不过就在李宗瑞事件爆发后，因为两人曾经短暂交往，吴雅欣最近一个星期完全神隐，几乎没有工作收入。第一套就是穿婚纱，然后我们就在海边拍，然后我觉得印象很深刻是，我觉得一个人穿着婚纱，然后在那边跑来跑去，就说那我怎么没有新郎。吴雅欣的父亲是工人，妈妈是上班族，家庭收入有限。在吴雅欣进入演艺圈后，这些年都靠她支付全家人开销，包括爷爷、奶奶、外公，还有弟弟和妹妹、舅舅和亲戚。除了生活费，大弟和外公因为生病，医疗费也非常高。吴雅欣拼命工作，忙代言，就是希望给家人更好的生活。有吗？一直都一样啊。你看到什么？他跟我以前认识吴雅欣不一样啊。怎么说？你以前不是长这样？你要把声音降低。后来哦，好，你要逼我们把你以前的袋子掉出来播。我以前真的很胖啊。不是那个问题，那是哪个？你不要以为你肚子里把我最胖的。大方上节目谈微整形，吴雅欣的代言价码是100万，走秀8万，出席活动一场6万。李宗瑞事件发生后，工作损失对吴雅欣、对她的家庭都带来不小冲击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